我2016年就来中国，后来南昌大学先学汉语进修生。Nikita has lived in China for 6 years. He came to China from Russia at the age of 16. 我来了中国之后，比我想象的情况更好。我像个孩子，看什么都很惊讶的。我最深的印象就是中国交通方便，然后支付方便。在中国有高铁，我想去隔壁的城市旅游，我只要用支付宝买一张票，然后直接坐火车去。我需要的东西可以都在淘宝上找到，然后从公司到你这边需要2-3天就到了。Nikita has traveled to many cities across China. 苏州的风景非常美，黄州森林也是非常美的。然后除了这些城市，我还去了无锡、上海，大部分城市我都去过。然后我去乌鲁木齐的时候，感到了新鲜的印象。比如说，在乌鲁木齐，大部分人会说哈萨克语、乌兹别克斯坦语，还有阿拉伯语。虽然在中国有不同的民族，但都是在中国一起处的和平。Nikita said he has fallen in love with Chinese culture and has taken China as his second home. 来到中国有文化环境，然后我很快就学会了中国。过了半年以后，我就考了汉语水平考试5级。对我来说，汉语不怎么难，就像语分一样。然后因为这个情况，我选择读研的时候选这个专业。想以后找一份跟汉语有相关的工作，将来有机会想促进文化交流。